10分钟看完《三体二》。《三体二：黑暗森林》的故事承接第一部。当三体文明得知了地球文明的存在之后，用质子将人类的科学发展锁死，同时三体世界的远征队伍也开始向地球出发。《三体二》拉开了人类与三体人正面较量的序幕。玩世不恭的清华大学青年学者罗辑，在与学校旁边酒吧刚认识的女孩从酒店走出时，竟遭遇了交通事故，导致女孩当场死亡，而罗辑也被警察带走。但罗辑并没有被带到警察局，而是被带到了很深的地下室。带他来的人是史强，曾经是公安局的反恐大队队长，现在身份未知。罗辑本以为自己被带走是因为车祸导致女孩的死亡，但随着自己被带到了能防原子弹的人防工事，罗辑知道自己摊上大事了。罗辑随后被严密保护，又被带上了一架专机。经过15个小时的飞行，降落后，罗辑发现自己竟然来到了纽约，迎接他的是联合国的高级官员。罗辑被带到了联合国大会堂，他被指示参加一场重要的会议。在这场各国代表参加的行星防御理事会上，联合国秘书长萨伊公布了面壁计划，并介绍了这项计划的详细内容。三体人向地球发射了多颗质子，除了可以锁死地球的科技，还可以监控地球上的所有信息。人类对三体人已无任何秘密可言，但人类也从审判日号上获得了关于三体人的信息，他们用透明的思维直接进行交流，这就使得他们在计谋、伪装和欺骗方面十分低能。这使得人类文明对敌人拥有了一个巨大的优势，就是人类的思想。为此，联合国将选出4位面壁者，可以调集和使用地球已有的战争资源，完成只有自己知道的战略目标，而不必做出任何解释。通过战略欺骗骗过三体人，从而战胜他们。4位面壁者分别是前美国国防部长泰勒、委内瑞拉现任总统雷迪亚兹、2届诺贝尔奖得主和1届欧盟主席英国人希恩斯，以及第4位我们的主角名不见经传的罗辑。罗辑对此极其震惊和茫然。会后，他问萨伊为什么选中他，为什么没有征求他的意见。萨伊说他需要自己找出答案。罗辑当场放弃了面壁者的身份和权利，独自走出联合国。结果刚走出会场就被狙击子弹击中，好在史强提前为他穿上的防弹衣救了他一命。在和凶手对峙以及再次与萨伊交谈后，罗辑见识到了对面壁者的微笑，也明白了自己永远不可能拒绝面壁者的身份了，因为他的拒绝也可能是战略欺骗。罗辑突然想开了，他要行使自己的面壁者权利，要求联合国为自己找到一个梦想之地，一个世外桃源，一个原生态雪山旁草地上的贵族庄园。然后他还要求史强帮他找到一位符合他梦中设想的完美女人。很快，庄园和女人竟然都找到了。罗辑就在庄园过上了神仙般的生活，尽情享受。与罗辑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另外3名面壁者都开始消耗巨量的资源，投入到战争准备中。第1位面壁者泰勒，表面意图是建立一支太空力量，以红原子核聚变和球状闪电为主要作战武器，但却暗中拜访各个国家，寻找敢死队员。实际意图是在末日之战时，用红原子核聚变武器和球状闪电攻击地球主力舰队，让太空军人成为量子幽灵作战。他的计划被 ETO 残党的破壁人冯诺依曼识破后，泰勒自杀于罗辑的庄园。他的自杀证实了这个反人类的计划，引发了公众对面壁计划的质疑，舆论开始要求限制面壁者的权利。第2位面壁者雷迪亚兹，表面上的计划是制造恒星级氢弹攻击三体人，并选择了水星作为氢弹实验基地。然而真正的目的是用氢弹爆炸的推力使水星减速坠入太阳，引发连锁反应，使太阳喷发的恒星物质吞没金星、地球和火星，最终这些行星也减速坠入太阳，以此毁灭整个太阳系。他试图用这种方式要挟三体人。他的计划暴露之后，更让人类社会恐惧而愤怒。联合国代表要求逮捕他，他威胁说自己的手表可以引爆纽约的核弹，联合国不得不放他回国。但他回到自己的祖国后，却被曾经爱戴自己的祖国人民们用石头砸死。第3位面壁者希恩斯，表面的计划是利用技术加快大脑进化，提升人类智能。后来由于计算机算力提升的进程被质子锁死，他的计划无法实现。在意外中，他研发出了能够控制人类思想的思想钢印。他向太空军的军官植入了人类必胜的信念，以避免失败主义在军队中的蔓延。然而他的真实战略意图却是向人类植入绝对失败主义的思想钢印，让人类避免与三体人的战争。除了这3位和罗辑以外，还有1位堪称第5位面壁者的人类，中国海军政委张北海。在进入太空军之后，他展现出绝对坚毅的胜利主义信念，甚至揭发了太空军中的失败主义情绪和有此倾向的同事。为了让人类选择正确的航天技术方向，他不惜使用极端方式，处心积虑地从太空暗杀了3位反对无公制辐射推进飞船的航天界泰斗，并使他们的死因看起来像是被意外陨石与碎片击中。他受到了太空军司令常伟思的器重，并加入了增援未来计划，目的是通过人工冬眠的方式前往未来，用自己的必胜信念对未来太空军进行正攻力量的支援。后来他从100多年的冬眠中苏醒之后，
成为了太空军自然选择号的执行舰长。罗辑的无所作为，终于导致老婆和孩子被 PDC 带走，藏了起来。PDC 以此逼迫罗辑工作。罗辑终于开始思考自己被选为面壁者的原因，他为什么遭遇 ETO 的多次暗杀，以及他曾经与叶文洁的谈话。叶文洁曾经告诉他2条公理，分别为：生存是文明的第一需要，文明不断增长和扩张，但宇宙中的物质总量保持不变，以及2个名词：猜疑链和技术爆炸。罗辑踏上了自己的思想行程。在某个深夜跌入冰湖之后，罗辑终于看到了宇宙的真相。罗辑成为了自己的破壁人，这个真相要到后文才会揭晓。罗辑向行星防御理事会提交了自己的第1份战略计划，他选择了一颗恒星，打算向全宇宙发送该恒星位置坐标的广播信息。他说这是一句针对该恒星的咒语，将导致恒星系的毁灭。这一计划引发了各国代表的嘲笑，认为罗辑是一个荒唐至极的巫师。广播最后还是执行了，但咒语的效果需要至少50到100年之后才能见到，因此罗辑也进入了冬眠。在罗辑冬眠期间，世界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首先是骇人听闻的大低谷的发生，为了应对和三体人的战争，全球的资源都需要为发展太空军工让步，世界经济转型加速，人们的生活水平却一天天下降，政治空气也紧张起来了，每个人都感觉像是战争时期，社会上很紧张，一句话说不对就说你是 ETO 或人间，搞得人人自危。黄金时代的隐士开始是限制，后来全世界都成竞品了，怕消磨人民的斗志。接下来太空军工使得高污染重工业飞速发展，环境开始恶化，温室效应、气候异常、沙漠化接连出现，然后是农业大减产，储备粮耗光，大低谷开始了。大低谷是人吃人的人间炼狱，在大低谷中出现过几千万人的饥饿大进军，大平原上沙土遮天，热天热地热太阳，人一死立马就被分食干净。世界人口在50年中由83亿降到35亿，人类终于想开了，开始怀疑，即使是为了末日战争的胜利，付出这么多到底值不值？一个大逆不道、典型的人间思想出现了，不管未来如何，当前的日子才是最重要的。一句历史名言出现了：给岁月以文明，而不是给文明以岁月。接下来发生了第2次启蒙运动，第2次文艺复兴，第2次法国大革命。大革命后，新上来的各国政府都全部终止了太空战略计划，集中力量改善民生，利用基因工程和核聚变的能量，大规模生产粮食。这以后全世界才不再挨饿，世界终于恢复到黄金时代的水平。人类铁了心的沿着这条舒服道走下去，再也不打算回头了。人类世界经过这大病一场，触发了文明机体的免疫系统，人文原则第一，文明延续第2，成为了社会的基础理念。当人类把三体危机抛到脑后，人性的解放反而带来了科学和技术的加速进步。大低谷前太空战略计划中的那些技术障碍，竟然一个接一个都突破了。人类建立了强大的太阳系舰队。185年之后，罗辑从冬眠中醒来，见识到了这个科技高度发达的时代。罗辑感叹于人类的伟大，也庆幸这个时代的人类早已忘记了他这个面壁者和愚蠢的面壁计划。但他还是遭到了自动汽车和机器人的多次暗杀，这些暗杀来自于潜伏了180多年的 ETO 埋下的电脑病毒。好在同样从冬眠中苏醒的史强，连续多次救下了罗辑。罗辑为什么如此重要，以至于三体人要命令 ETO 杀死他？这个问题的答案也会在后文揭晓。此时，三体人的探测器即将到达太阳系，全人类都以为这是三体人自认为打不过强大的人类而派来投降的使者。为了邀功，太空军的全部2000艘战舰排成方阵，从木星向海王星轨道飞去迎接三体探测器的投降。三体人的探测器呈水滴形状，太空军派出了人类最强物理学家丁仪和水滴进行第3类接触。丁仪用放大镜将水滴表面放大1000万倍，看到的表面仍然是绝对光滑，这是人类远远无法企及的科技水平。水滴突然启动了，瞬间将丁仪等人气化，然后开始朝人类舰队冲了过来。他使用最原始的攻击方式，撞击，如同穿针引线一般，将一排排的战舰相继洞穿。仅仅用了20多分钟，水滴就几乎毁灭了人类引以为傲的全部太空力量。唯有张北海驾驶自然选择号战舰远离太阳系，使得这艘舰船和另外4艘追击舰船从这场末日之战中幸免于难，最终于太阳系外与追击的4艘战舰成立新建地球，向天鹅座前进。然而在逃亡过程中，为了争夺燃料和物资，5艘战舰之间爆发黑暗战役。张北海做出了向同胞战舰攻击的决定，却晚了几秒钟，自然选择号全员牺牲。人类仅存了2艘战舰，蓝色空间号和青铜时代号，成为了人类最后的2艘黑暗之船。末日之战后，人类世界陷入了绝望，但天文学家突然发现，罗辑下咒的那颗星星真的在50亿年前被摧毁了。人类立刻恢复了面壁计划，罗辑成为了全人类最后的希望。罗辑告诉了史强星星被毁灭的真相，那就是宇宙的黑暗森林法则。宇宙中有很多文明，
若一个文明通过某种方式得知另一文明存在的可能性，为了保证自身的安全，最省力的方法是不加侦查的对其进行打击。由于具有打击能力的文明数量极多，因此一个坐标暴露后，无论是否真的具有文明，必然受到随意性质的打击。然而此时拯救了人类一次的逻辑已经无力回天，因为水滴已经封死了太阳系，使地球人无法向宇宙发送任何信号。联合国发动了看似毫无作用，只能报警的雪地计划，使用近万颗恒星型氢弹制造一个木星轨道内的尘埃环。如果有舰队或者物体驶入，就会留下痕迹。根据痕迹，可以推断是否有新的水滴到来。罗辑承担了领导这项无用计划的使命。这是一个失望和希望来得一样快的时代。在焦虑地等待了1年半后，公众对面壁者罗辑失去了耐心和信心，甚至开始攻击和驱逐他。颓唐憔悴的罗辑来到郊区，给自己挖了一个坟墓，躺在里面，用手枪顶着自己的头，开始了地球文明和三体文明的最后对决。他说：“我对三体世界说话。”罗辑手腕上带着生命检测仪，只要罗辑的脉搏停止跳动，就会引爆已经布置在太阳系周围的多个核弹，产生的星际尘埃将使太阳在可见光和其他高频度段发生闪烁，从而向宇宙发出三体世界的位置。扳机扣下，2个世界都将毁灭。他只给三体人30秒钟考虑时间。最后时刻，3个球体凭空出现，只求罗辑能够驻守。三体世界接受了罗辑提出的条件，解除了对太阳系的威胁，并让舰队转向。人类在毁灭面前获得了暂时的胜利，人类进入了威慑纪元时代。三体2到此结束，人类的未来将在三体3中迎来终结。三体2是一部承上启下的作品，它既展示了一个个残酷的社会思想实验，又展示了最黑暗严酷的宇宙法则，将系列提升到新的高度，也使三体系列正式出圈。下期视频我将带来三体3的解读，敬请期待。我是游戏小说家，一个科幻作家和游戏策划，视频制作不易，请喜欢这期的朋友多多点赞支持一下我，没关注的关注一波，你们的支持是我更新下去的动力，谢谢你们。